台南归仁警分局连假三天督查获毒品及酒驾，强调打击犯罪没假期。记者吴淑玲翻社分享。台南市警局归仁分局仁德分驻所地处国道一号仁德交流道要冲，清明连假期间车流量大，仁警除忙着疏导交通外，还连续三日查获酒驾及毒品案，宣示打击犯罪没有假期。台南归仁警方表示，仁德分驻所在清明连续假期第一天，在归仁区查获林姓男子酒后驾车涉嫌公共危险案，五日在仁德区查获吕姓男子涉嫌毒品案，并起获第一级毒品海洛因一包，含带重 0.31 公克。昨天又在台南市关庙区查获苏姓男子持有第一级毒品海洛因两包，含带重 0.21 公克、0.27 公克，分别依公共危险毒品危害防治条例移送台湾台南地方法院检察署侦办。归仁警分局指出，仁德分驻所地处交通枢纽，辖内中山高速公路仁德交流道及与台南市东区交界，每逢假期车流量便大为增加，位于拥塞路段，仁警在清明连假期间尽心执行交通疏导，维护交通要道顺畅，仍坚守酒驾零容忍、贩毒无假期的原则，积极强化打击犯罪侦查，值得肯定。